星星小朋友，你好，我们又见面啦！我是你的花花老师。今天我们来学习数学，学习数的顺序比较大小。在正式开始学习之前，我们先来回顾一下之前学习的内容。星星小朋友，你还知道怎么数数吗？你还知道怎么从1数到100吗？你来数一下吧。哇，非常棒，可以啦，可以啦，数到这里就可以了，很棒。那9和6谁大谁小呢？你知道吗？想一想吧，还记得吗？非常棒，9大6小，所以我们可以说9大于6，非常棒。那我们先来做几道题好不好，星星小朋友？很棒，我们先来看第一题。63在谁和谁的中间呢？你知道吗？想一想吧。非常棒，63在62和64的中间，很棒。那我们来看第二题，这是一个填空题，有几个数字小朋友消失了，我们来帮他找出来好不好？非常棒。那你知道29的前边和后边是谁呢？知道吗？非常棒，29的前边是28，29的后边是30，很棒。那32呢？32的后边又是谁呢？我们来数一下吧。32、33，非常棒，是33。来，跟我一起读一下吧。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，非常好。那我们来看第三题。88前面连续的5个数是哪5个数呢？星星小朋友，你知道吗？是哪5个数呢？我们一起来数一下吧，伸出你的小手来。88我们不数，我们从87开始数，87、86、85、84、83，非常棒。那我们来看第四题，72和76中间有几个数呢？想一想吧，有几个数呢？你说是5个，5个对吗？我们来检查一下吧。72和76中间的数，我们72和76就不数了，我们数73、74、75，非常棒。来，我们来对一下答案，看看星星小朋友有没有答对。哇，非常棒，全都答对了。那我们接下来学习新的内容吧。在学习内容之前，老师要告诉星星小朋友一个问题，告诉你一个小故事，好不好？那么有一天，有2个数字小朋友吵起来了，一个是42，他在和你打招呼，星星，星星，你好，我是42，我最大，我最大。那还有一个数字小朋友呢，他是37，他来啦。星星，星星，你好，我是37，我是37，我最大，我最大。那么，星星小朋友，你知道42和37谁大谁小吗？我们接下来继续学习吧。我们先来比一比，但是应该怎样比较呢？哇，好的，我们来看一看42和37里边分别有几个10和几个1吧。42里边有，伸出你的小手，我们一起数。42里边有1、2、3、4，非常棒，有4个10，有几个1呢？有2个1。那37你自己数一下吧。
太棒了，恭喜你答对啦！37里边有3个10，有7个1，对吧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有7个1，非常棒，全都答对啦。那我们还可以怎样比较呢？我们用摆小棒的办法来比较吧。首先看一下42和37，42里边有4个10，它有4捆小棒，后面还有2根小棒。那37呢？37，对的，它有3个10，所以它有3捆小棒。那后面呢？后面还有几根小棒？非常棒，后面还有7根小棒，很好。我们来看一下4个10和3个10应该怎么比较呢？星星小朋友你知道4大于3呀，非常棒。那4大于3的话，那4个10就大于3个10啦，太棒了。所以我们就知道4个10大于3个10，就可以得出42大于37啦。这下我们就可以比较出啦，42数字小朋友它大于37哦，星星小朋友你知道了吗？好的，非常棒。那我们还可以怎样比较呢？是的，我们还可以看数画珠子。我们先来看这个算术吧，这个算盘。你知道10位和个位分别代表什么吗？非常棒，10位代表它有2位数，个位呢？个位代表它只有1位数。那我们来看一下42，我来画一下吧。42的10位有4颗珠子，1、2、3、4，个位数有2颗珠子，1、2，非常好。那37呢？星星小朋友，你来画一下吧。哇，画的太棒了！10位上有3颗珠子，个位上有7颗珠子，太多了，7颗珠子。那我们就知道2位数比较大小的话，10位上的数字大，这个2位数就大。星星知道了吗？很棒。那我们接下来认识另外2个数字小朋友吧，一个是23，一个是25，我们来和他打招呼吧。23、25，你们好，很棒。那他们2个数哪个数大呢？我们来比一比吧。2个10位数相同，应该怎么比呢？你看，他们2个的10位都是2，对吧？是的，都是2。那么我们就可以比一下他们2个的个位数是怎么样的呢？好的，我们先来数一下23和25里边分别有几个10和几个1。我们来数一下，23里边有2个10，非常棒。那有几个1呢？1、2、3，有3个1，很好。那25呢？25里边有几个10呢？对的，它和23一样，它里边有2个10，那有几个1呢？星星小朋友，你来数一下吧。非常棒，有5个1，1、2、3、4、5，太棒了。对的，我们就知道了。23里边有2个10和3个1，25里边有2个10和5个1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2等于2，对不对呢？对的，非常棒。那3和5呢？星星小朋友知道吗？3和5谁大谁小呢？哇，太棒了！5大3小，我们就可以说5大于3，或者说3小于5，太棒了。那么这下我们就可以知道啦，23小于25，或者说25大于23。那我们来归纳小结一下吧。我们怎么来比较2位数的大小呢？星星小朋友想到了吗？
刚刚才学的哦，你来说一下吧。太棒了，我们先来看十位上的数，十位上的数大，这个两位数就大。那如果十位上的数相同呢？想一想吧，如果两个十位上的数相同，怎么比较呢？太棒了，我们就可以比较个位上的数。如果个位上的数大，那这个两位数就大。也就是说，非常棒。我们先比较十位，再比较个位，太棒了。今天学习的内容，星星小朋友，你听懂了吗？非常棒。那老师有一个问题，我在100以内的数里面，最喜欢的数是99。那星星小朋友，你知道在100以内比99大的数是哪一个数吗？你知道吗？想一想吧。哇，太棒了！对的，是100，非常棒。那今天我们学习的内容就先到这里啦，我们明天见吧，再见。